台风走得慢，台中目前没有下雨，只是风比较大一点。不少民众呢，因为上班，所以前天晚上到卖场没有抢到蔬菜肉品，今天趁着台风假就到建国市场采买，有的摊位早就被抢空。一起来听听摊贩说法。又放假，又没风没雨，但人好出来。对，而且现在菜比较贵，我们火锅料销路。 这摊卖火锅料的摊贩说呢，今天的人潮就像周六周日一样，人明显的多，所以呢，他们也有多备料。而菜价连日上涨，像是小黄瓜就特别的贵。彰化县西湖镇果菜市场昨天蔬菜整体平均批发价格达32.33元，其中大宗蔬菜高丽菜每公斤价格53.3元，其他叶菜类也稍涨了一倍。 台风可能还会再影响台湾。台中市今天早上天色阴霾，但是无风无雨，民众出门采买。